这两个看上去像是双胞胎的小女孩实际上并没有血缘关系。然而他们两人不仅长得相像，还是同年同月出生，还是内蒙同一家福利院的小姐妹。而最终历经百转千回，他们又被同一个美国家庭所收养。命运织就了如何奇妙的缘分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美国的安吉拉和达尔文夫妻几年之前就开始了他们的收养计划。最初他们是收养了埃塞俄比亚的一个小女孩，长达四年半的文书工作即将完成的时候，女孩却不幸因病去世了。这让夫妻俩人的心都碎了，他们花了六个月的时间才走出悲痛。一天他们的朋友发来信息说，我认为你们应该看看另外一家收养代理机构的页面，有一个小女孩符合你们所有的期待。当他们看到这个叫做查伊拉的小女孩的照片和介绍时，立刻就爱上了她。虽然她患有唇腭裂，但是手术非常完美，丝毫不影响她的纯真和可爱。然而原来的收养代理机构不允许他们跳槽到其他机构，百般交涉之后才同意他们终止协议。可是新的收养代理机构因为时效原因已经关闭了查伊拉的档案。他们推荐的是另外一个叫做考利的女孩，她因为患有血液病而被亲生父母遗弃。她与查伊拉都是出生于2014年3月，也都来自呼和浩特的同一家福利院。他们在福利院时就是非常要好的小姐妹。安吉拉夫妇同样爱上了这个小女孩，但他们又对查伊拉念念不忘，于是他们恳请收养代理机构找到她，他们要将两个女孩一起收养，因为他们不想放弃其中的任何一个女孩。安吉拉和卡尔文虔诚的祈祷，期盼奇迹的发生，也许是他们的真情感动了上天。就在中国春节的前一天，他们终于如愿以偿，一下就拥有了两个来自中国的女儿。又惊又喜的夫妻两人露出难以置信的神情，激动地流下了热泪。他们以最快的速度办理好收养文件，迫不及待地去接女儿们回家，还给两个宝贝精心准备了小礼物。两个女孩也被打扮得可可爱爱，在工作人员的陪同下第一次见到新的爸爸和妈妈。抱着两个漂亮的小天使，他们的笑容是如此的幸福和满足。奇妙的姻缘让两个女孩此生还能继续做姐妹，她们也在新的家庭得到了所有人的宠爱和呵护。奇妙的姻缘也让安吉拉夫妇梦想成真，实现了多年以来收养的心愿，而且是双倍的祝福。爱的力量将这一切连接在一起，相遇在命运的焦点，注定成为彼此的家人。爱跨越语言和国界，传递着温暖与关怀，也让这个世界更加美好。